大家好，我是小鹅。今天呢，买了4斤小白菜，来分享一个特别好吃的特色小吃——腌香菜。白菜呢，我们选择这种帮比较长一点点的，如果没有的话，我们也可以用上海青，或者说平常吃的大白菜、娃娃菜做。我们先来简单的处理一下，把叶子给去掉。再把处理好的白菜帮给它切成细丝，切好之后，我们给它放在一个容器上，摊开，再晒到8成干。太阳好的话，1天就晒好了。我们再洗去上面的灰尘。再把它给摊开，放太阳下晒干表面的水分。菜晾干水分之后，放入盆中，放入切好的姜蒜，再放入比平时炒菜多1倍的盐，盐多了不容易坏。再加1勺白糖提鲜，再根据个人的喜好加入适量的辣椒粉，再加入一些五香粉，再加入1勺炒熟擀碎的白芝麻。最后呢，再多加一点点小磨香油，油可以多放一些。再下手把它给充分的揉搓均匀，这样就做好了。这种做法是叫做香菜，我们可以直接在网上买到，也可以自己在家做，非常的简单快速，而且也特别的好吃下饭。做好之后再给它放到干净无水无油的罐子里，盖上盖子密封起来。放入冰箱冷藏保存2天就可以开吃了。吃不完的菜也可以用这种做法腌起来，爽脆开胃，香辣又下饭。喜欢的话就试一下吧。